Hello，大家好，好久不见，大家过得好吗？距离上次发片已经有1个月了，就东忙西忙，忙到现在才完成剪接啦。那这次我们要做的是加勒尔赏更鸟。这次的剪接我也稍微的做出了一些小小的改变，就没有什么快进的地方了。好，说了那么多，我们就开始吧。那其实大家可以影印书要制作的大小，不用像我这样画出来。影印有点麻烦，所以我就自己画个大概。这次我也是用了铁线来稳固我的模型。首先我先量我需要的长度，然后从头量到一边的脚底，再以同样的长度剪出另外一条铁线。再扭成从头到脚对应的形状，再把两者用铁线和粘土绑在一起。再接下来就拿粘土贴上，达成我们要的厚度。接下来我们来制作它身上的算是羽毛吧，从它身上捏些粘土出来，不够的话就增加粘土。那我尽量捏成一个三角形，再用尖的道具做调整。你能把这些毛的边缘做成像闪电一样都是直线，又或者你可以捏成比较圆滑的线条。一共有3处是有这样的羽毛，分别是身上仅与身体下方，最后是头部的后面。接下来我们从它的脚下手，我放入木枝来当脚骨架。之前的铁线太细了，不能支撑，所以我把它剪掉。这个是 Epoxy， 拿 AB 各58%搓在一起就能用了。合在一起之后就拿来当爪的底部。再来就是放3只木枝当前爪，1只当后爪。那刚刚的环氧基树枝我也拿来捏它的爪，接下来就等着 Epoxy 干。Epoxy 干了后就可以继续添加粘土，那个木枝不要太长，不然会放不进鸟爪。再把鸟爪植入。稍微再处理脚的形状，鸟喙我一样会用 Epoxy， 不过我不会直接使用，我会等它稍微硬化后再做。会一端间细长，另一端钝平。好，头部的部分其实我花蛮长时间的，主要就是想找个比较好的方法来制作。
首先我把脸画出来，把脸往颈项的顶端贴上，接下来就是慢慢的修脸部的形状。这边我在每个末端都画上线条，然后呢，就是拿工具在脸部的地方按出眼睛的部位。那这边我把脚的顶端一部分凹歪一些。好，来到我们的鸟腿，这个看似大腿的地方啊，我查了一下，其实是它们的小腿。我们可以把它的形状简单的做成一个椭圆形。然后在底部开一个洞放入脚，那个空间要比原本的大小再大一些比较好。每次烘烤之后好像都会变比较大，然后放进去时黏土都会裂开。腿的花纹我会先增加厚度，再简单的割出我们要的形状就行了。那这边我在腿上画了一道一道的线条，那接下来终于到尾巴的部分，终于一样，我这边用 epoxy， 主要是接口这些地方还是 epoxy 比较硬，粘土本身容易裂，先做一个环状，再等它干。记得要对比一下大小，不然干热后就要做过。接下来就是制作一片一片的羽毛贴上咯。黑色的羽毛会在里面，而橙色的羽毛在外面那层。这边就不断的重复就行了。这个小型环状是拿来放进屁股的，呵呵。我现在在内层的羽毛画上线条，拿一片扁平的粘土环着尾巴一圈，然后就是剪出对应的形状就行了，简单。那里面的画了线条，外面的当然也有。那来到了我们的翅膀，先做一个扁平的粘土，画上我们要的形状就可刻出来。稍微修修边。
再把边都压平。接下来翅膀的 W 也是一样的方法。把它放在对应的位置，再把边和翅膀连起来。这里我就把翅膀的线条都画上。接下来就是把全部的物件简单的磨一磨。完成这个步骤之后，就可以拿去烤了。这边我还会拿砂纸做最后的处理。最后，终于来到我们的上色阶段。我每次都会上一层底色。时隔多年啊，我们初代的三神鸟也有了新形态。不知道以后我们的水军炎帝雷公也会有新形态呢？这貌似也是宝可梦开始的走向吧。能让老玩家回味一下，又能给近期的玩家认识旧时代的宝可梦，也不知道是不是乱讲，嘿嘿。这3只加勒尔形态的鸟啊，我最喜欢的就是这只闪电鸟了。相较于初代的设计，机动鸟才是我的最爱。加勒尔的机动鸟那双眼睛看起来有点色眯眯的，呵呵。不过这纯属个人喜好。那我之后也会尝试不同的系列，看看我的头像好像跟宝可梦不沾边嘛。那喜欢我的影片可以帮我点赞、分享与订阅。我们下期影片见。